古代女子刑罚中，绳刑是最为残暴的，可令受害者求生不能求死不得。据说周迅在拍这段戏时，内心阴影缠身数年挥之不去，每天需依靠安眠药才能入睡。压抑与感动是这部剧的典型特征，10年内没有任何影片可以超越。不仅剧情跌宕起伏扣人心弦，而且演员更是集结了国内顶流。如果谁能挑出缺陷，定能上热搜。周迅与李冰冰更是甘心为艺术献身，因为剧情中惨绝人寰的酷刑，更是让演员在精神上饱受折磨，甚至片后患上忧郁症。李冰冰则在影片里多次大哭，直到内心崩溃，全是内心真实写照。事后自己都分不清是真实与表演。果然，一经上映后拿奖到手软，成为国内谍战片暂无超越的经典之作。故事开始便神秘感拉满。日伪时期一场晚宴上的刺杀行动，一名走狗正在威逼爱国名士叛变。随着上菜叮咚声响起，服务员身穿白色长袍端着菜品上前，途中甚至还有特务检查是否藏枪。可突然有人用石头砸坏玻璃分散注意力，令女人成功将一笼粉蒸鸡端上餐桌。就在打开的一瞬间，她随手从笼下掏出一把枪，果断一枪头部一枪胸口，直接将走狗当场击毙。爱国名师当场吓傻，现场特务立马掏枪还击。不幸女爱国人士在逃跑途中腿部被击中，当场被捕。殊不知她的噩梦才刚刚开始。特务处长王天香或许是全片最令人厌恶的角色。他利用的手段极其残酷，先将一种特殊香料涂满女爱国人士前胸，因为这是猎犬最喜欢的食物，然后放狗疯狂撕咬她的身体，只为逼迫她供出刺杀情报来源。随着一声声刺耳的惨叫声，始终未说出任何线索，无奈又请来擅长使用银针逼供的六爷。此人号称只需一针便能让死人说话，可惜最终女人还是未坚守住秘密。从头部扎满毒针数量看，可想而知她生前曾接受过怎样的非人折磨。原因最近日方官员有多次被无故暗杀，事态严重性引起军方高度重视。可遗憾的是，并没查出任何策划地下党人员，唯独了解的是有名代号老枪神秘人负责传递信息。而与此同时，日方前线阵地也连连受阻，领军人正是武田。所谓前方堪忧后方起火，又因为指挥不当即将耻辱遣返回国审判，于是他诚恳跪地请求上级能再给次机会将功补过，并保证查出幕后指使人老枪。经过对女服务员严刑逼供后，得到一本代码对照书，以及传递方式是城隍庙前的告示栏，同时得知负责粘贴传递消息的是个瘸子。很快可疑人物进入特务视线，可奇怪，正当实施抓捕时却突然取消行动，原因是王天香发现此人竟然是司令部的清洁工。可身为这种卑微职位，根本不可能拥有得到情报的能力，所以他绝对不是老枪，幕后定有其人。而且武田不久前得知，老枪的上级代号叫老鬼也藏匿在司令部内，这个老鬼才是最大的幕后领导人。所以武田想将两人全部抓获并立功弥补，同时准备策划一个陷阱引出老鬼，计划发送一条假情报，如果地下党有行动就说明猜测属实，随后顺藤摸瓜将他们一网打尽。内容10月31日，西郊百草堂有重要会议商讨，发送情报以及经手人员又全部锁定。首先由收发员顾小梦接获，再由1点组组长李明玉翻译成正文，然后再由顾小梦转交给军机处处长金生活。可此时剿匪大队长吴志国也在现场，而他这个眼神似乎也无意间看见过内容。随后金生活转身便亲自把文件送达司令办公室，并且转交给副官白小年手中，最后由白小年打开查阅后，亲手将文件放进司令办公抽屉内。可等2天后，在众多特务的秘密监视下，城隍庙前的告示栏旁，瘸子再次神奇出现，竟然果真将假情报粘贴出来。10月31挂尾等戏剧，百草堂请同志袭杀之。其实在电影风声中，抓捕老鬼行动只不过是日军单方面一厢情愿，而2名反抗同志早就已经相认了。最初是单方面的，可当吴志国站在阳台独自唱空城戏时，顾小梦惊讶的眼神就已经意识到信号。虽然两人在相互聊天中只是说明都是唐山人，其实就在确认对方身份的过程，只不过当时顾小梦并不清楚吴志国就是老鬼。而风声最为精彩的却是两人相互掩护以及内心不畏艰险的精神。第一，揭发对方造成明哲保身，因为这种做法才是人最原始的状态。第二，树敌保证战友的生命安全，因为只有这样才不会让敌人产生怀疑，这一点是在思维上非常重要的。故事是由日军武田为抓捕渗透内部奸细老鬼引发，然后设计发送一条假情报开始，内容是准备商讨刺杀挂尾中尉，可此情报根据保密流程必然会经手5人之手。结果如武田猜测，2天后假情报如往常一样依然被泄露，所以这5名经手人必然成为可疑人物。当晚武田将所有人骗到日军秘密基地，准备揪出老鬼。为方便分析，我们首先了解5人的社会背景。收发员顾小梦家族非常有势力，又是高官，重要的是家中涉及的产业众多，也很有钱，甚至还捐献过飞机。总司令副官白小年，汪司令身边大红人，可此人却无故知道很多不为人知的内幕，所以他的关系网一定不简单。剿匪大队长吴志国，此人战功显赫，又在所有人当中官衔最大。军机处处长金生活，其实就是裙带关系，自己老婆与司令夫人是堂姐妹。1点组组长李明玉，
海外大学高材生翻译密电报非常有天赋，虽然无背景，但人高气傲，才华能力出众，难得的人才。所以等5人全部被秘密召集后，表面看是商讨重大机密，可实际上每个人的心理状态完全不一样。首先，顾小梦开始六神无主，四处张望。这他妈什么地方啊！一塌糊涂，说明他的内心从此刻起就有危机感。随后，白小年却能准确说出地理名称：刘胜怀的别业，这里被日本人收了，改成行宫，只接待高级军官。说明他了解非常多内幕。可当大家再次看见特务处长王天香时，说不定会要了谁的命。为什么？看不见特务处王处长来了吗？所以了解太多并非善事。无奈5名各有后台背景的嫌疑人，明知凶多吉少，也只能被囚禁在牢笼中，并且所有人都各自分配房间，目的就是让他们之间不能产生任何沟通。这场精心设计的密室逃脱立刻上演。首先，一张看似无厘头的纸条由金生火读阅，其实就是事先被传达出去的假情报。结果特务处长却故弄玄虚，说让大家帮忙翻译，可一店组长李明玉却直接拒绝，因为电码已加密，除非有母本，要不无法破解。而此时藏于暗处的武田又将一本带有血迹的母本丢在桌上，所以这证明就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阴谋。由于摩斯密码是由4个数字组成一个汉字，在李宁玉与顾小梦的配合下，电码很快被顺利破解。可当内容公式与重时却令人神色不定，因为这个电报2天前自己曾翻译过，所以也意味着有人泄露情报。可接触过情报的又只有在场5个人，而日军要抓捕的老鬼一定就潜伏在其中。随着王天香一句台词，抓鬼正式开始。对不起，职责所在，鬼不显身，没有人能走出这栋楼。然后大家先各自返回自己的房间，王天香也在暗处观察他们的一举一动。其实屋内早就事先安装了监听器，看似表面风平浪静，其实每个人的内心都有对策。李明玉在幻想给爱人写信，金生活假装在睡觉，但只要有微弱的响声便担心后怕。可他竟然有枪，有点不太符合逻辑。如果有网友知道，请在评论区告知。顾小梦双眼凝望，似乎在思考对策。其实在这时他已经感受到危险，同时帮李明玉缝补旗袍。小编认为这段戏完全就是铺垫，第一为后期传递消息以及救人，也就是结局反转，我们最后再说。第二，重点突出2人的姐妹关系。其实在影片中也有多次交代，在晚会上2人一起喝酒，进门时李明玉搀扶顾小梦，后期还有很多类似细节，目的全部是为了树立姐妹俩感情非常好。而吴志国却悠闲地在凉台唱着唐山皮影戏空城计。可注意顾小梦的眼神，他此刻心里是有想法的，可率先走出去的却是李明玉，这让顾小梦产生迟疑。当2人全部被吸引出来后，原来吴大队长也是唐山老弟。怎儿啊？你也是？小时候常听我三爷爷唱这个来着。虽然表面看只是唠家常，但通过吴志国聊天中细心观察发现，注意此时的顾小梦是在无意间被吴志国发现2人正是战友。至于为什么影片最后我们再交代，虽然目前还并不清楚谁是老枪，可此人心中定是最为担忧的，因为假情报是自己发出去的，如果不能及时纠正错误，日军必在百草堂设下埋伏，捕杀所有反抗同志。可为了保证消息能成功发出，接下来便是最为精彩的树敌环节。首先是吴志国与顾小梦长风。去年你打岳阳，老子身中2枪，一步没退。你在什么地方？会打仗并不代表你干什么都对。高团长怎么着？少了一只胳膊，立功无数，还不是说投共就投共啊？干什么？你干什么？我省着点。如果电影《风声》堪比谍战片的天花板，那嫁祸他人与反间之计才是核心。有没有感觉到很意外？一个娘娘腔白小年竟然成为率先遇害者。或许所有观众从未察觉这个隐藏细节，正是顾小梦手中看着不起眼的购物清单。首先，她穿着睡衣，姿态妖娆地走出来，想打个电话。其实她心里明白不可能，也只是仅仅想尝试一下。重要的是那张纸条，准备预谋陷害白小年。可这里却有漏洞，如果只想对照笔记，为什么不看顾小梦平时办公文稿？所以只能勉强认为是剧情需要。结果当他接受询问时，才是大智慧。顾小姐，有请顾小姐。不知道，不清楚，没法确定。那你让我说什么？害人啊！不，绝不能害人。这句话明显就是说谎先承认。试想一下人性，如果你直接告诉对方答案，对方太容易得到，或许会认为你在说谎。可王天香也非常聪明，结果被他发现。你刚才想说什么？没什么。有件事过了你的脑子。吴大队长看过电文，而当天确实吴志国也曾在办公室，或许只是不经意的眼神看见电文，可事实确实如此。顾小梦也只是猜测陈述，目的是转移话题，而审讯方的思维却会顺势而为，真真假假无法分辨。
这就是心理学中的反观陈述。而吴志国身为厮杀战场的猛将，显然强势正直是他的风格。又因为官衔比所有人大，所以上级对下属说话不需要低三下四。光受枪伤就有3回，倒是像你这样的人得了势，朝秦暮楚的，谁知道你靠哪边？您官又比我高一阶，我敬您3分，是给彼此留点余地。同时，下一个被审人李宁玉原本性格至高气傲，您尽管问，可唯独的把柄就是怀疑男友思想激进。但我就一句话，如果闭口不谈，方可无事。我什么都不知道。金生火话语中胆怯拉拢关系，典型胆小怕事不成大器。白小年原本是汪司令身边大红人，性格有点目中无人、明哲保身的观念。你就朝金生火下手，肯定能问出点细节。这明显就是帮人家查案，更是口不择言。我那谁的黑地儿都有，包括你的。如果你是领导，你能容下这种员工吗？所以这种无任何挑战性的审问，也只能算介绍人物背景、办案流程罢了。而下一步，日军武田却更狠，他利用人性猜疑的特点，把刚才单独审讯的对话全部公开化，这便会造成众人自私心理，同时产生狗咬狗的行为。所以接下来的树敌环节也尤为精彩。首先，金生火，妖就是妖，他不是人，修行1000年他也成不了人。这句话明显针对白小年，可在外人眼中只能理解为内心报复，因为白小年小肚鸡肠，背后告状说金生火坏话，而白小年的反应也只能算是吵架。但吴志国与顾小梦该如何树敌，就需要找更恰当的理由。身为军人上阵杀敌是种至高无上的荣耀，可有人污蔑就是最好的切入点。自己人顶个吊用，造谣生非、含血喷人的都是自己人。去年底打岳阳，老子身中2枪，一步没退。你在什么地方？上班看报纸喝茶？吴大队长，会打仗并不代表你干什么都对。高团长怎么着？少了一只胳膊，立功无数，还不是说投共就投共吗？你说什么？你再说一遍。干什么？你干什么？你给我闪开点！你闪开点，这儿没你事儿。你动手！看你多英雄，有力气打女人，不去和日本人较劲。怎么样？真所谓动作大意味深刻，刚硬的行为与就事论事的理由无可挑剔。结果武田想利用窝里斗找出老鬼没成，又想从书写笔记中查出线索。可这里需要大家注意导演细节，吴志国用钢笔写字，李宁玉也用钢笔，金生火却用毛笔。同样，白小年也用毛笔，可为什么顾小梦也用毛笔？而这一组镜头看似制造紧张气氛，实际上却是留下伏笔。结果经过武田自己比对过后，紧接着导演立刻给顾小梦一个思考的长镜头，然后被抓的便是白小年。所以很多观众并不知道为什么，其实就是顾小梦陷害他。为什么你的笔记和老鬼的笔记这么像？同时，当白小年被抓后，第一句话便是：“你们是谁脏我？肯定是，肯定的。”这段表演堪称真实，因为原本白小年就是靠着关系上位、明哲保身的人物形象，可对于处长王天香来说，扒了他的裤子，不可能不了解他与汪司令的特殊关系。而丁乙这种刑法出于锦衣卫发明，特点是痛感并不是很强，但会给犯人造成强大的心理压力。就算汪司令赶来要人，也能还个活人。可在当时的历史背景下，身为一名司令，亲者自亲或许更为重要。所以白小年只能死于汪司令之手，这就是人情世故、面子问题不可越界。可为什么在白小年临死前会怀疑金生火诬陷他？因为前面他们曾经吵过嘴，有树敌过程。而为什么汪司令要活活打死白小年？很简单，是因为他越权，知道的事情太多，包括汪司令本人的。换位思考，谁能留个定时炸弹在身边？以至于当王天香说，所以白上尉是在审问过程中意外死亡的，是这样吧，司令？小白临死前还说他是被陷害，他说自己算个屁呀！金生火是书法高手，谁的字他不能仿呀？所以固然金生火将成为下一个受害者，同时王天香在动手前却先交代白小年在临死前交代被人陷害，这是有目的的。白副官和司令的关系非比寻常，都不免落到这个下场。你们的背景有他硬，其实就是暗示幕后老鬼。你的计谋未得逞，想靠关系脱身根本不可能。可金生火原本就是个贪生怕死、靠裙带关系上位，所以他明白自己也将无法逃脱刑法逼供，索性还不如选择。而接下来影片才正式来到顾小梦与吴志国如何利用计谋硬刚险境。其实在电影风声中，李冰冰被日军武田赤身测量身体这段刑法多年来一直误导了我们的判断。武田自始至终都没怀疑过李明玉。首先，当他被当嫌疑人扣押后，在房间里是给男友写信的，
哎呀，写信有什么用啊？等过2天我们出去了，我就亲自去找 Mr. 刘，好好整治他。其实这里指的就是男友刘灵宗，同时武田自己也早排除对他的怀疑。李宁又应该可以排除，我仔细的查过他，他想的都是刘灵宗。这句话是他自己说的，所以得出结论，武田虽然是在寻找老鬼，可使用测量身体这种手段击垮他的内心，或许只对传统女性在思想上有作用，似乎有点牵强，更应该理解为利用查案的目的，想征服李明玉。这里指的是雄性对雌性的控制欲。反而当第2天李明玉受到耻辱后，在饭桌上喝醉闹事，并且吐露心声，更完美的表现出他崇尚精神自由，不追求权力，穷则独善其身的人物形象。我李明玉，堂堂美国宾夕法尼亚大学的高材生，我不是妓女。同时，在这段刑罚的过程中，吴志国也趁机与顾小梦取得联系，并确认对方身份。虽然在王天香的监听下只是喧嚣的争吵声，其实房间里两人配合得非常默契。你要干什么？怕什么？我们坐下来谈一谈。坐下，我们既是同事又是老乡，他怎么可能伤害？放手啊！你放手，别碰我！坐下，坐下。我也清楚你的身份，现在情况危急，作为同志，我建议你，这个情况由我来定，你设法传递信息。可当王天香发现异常赶到房间后，他首先是躲在暗处，并没有上前阻拦，又看见吴志国衣冠不整地走出来，然后是这个不屑的眼神，都反映出上级对下级无需解释的内心活动。可显而易见，更为高明的还是武田，这次却应用第三者旁观的角度再次试探他们，结果最终目标锁定老鬼必在吴队长与顾小梦之中。而这里小编感觉有些不妥，如果按照剧情发展解释，可为什么不能在吃饭时当着粘贴告示瘸子在的面，以喝酒助兴为由唱一段叙酒，同时也可以作为传递信号的方式？但唯独的解释是，顾小梦或许是与瘸子单向联系，而更高层面的吴志国却不知道瘸子这个人物。这是小编思考后得出的答案，是否有道理，请网友评论。所以当白小年被司令活活打死后，金生火深知一定会被严刑逼供，最后不忍受折磨，选择自行结束生命。现在5名嫌疑人只剩3人，但并没有结束。当仅剩的3人再次同时被关押在房间时，武田接下来这一招才是彻底击垮2人内心。此计取名反奸诈计，首先特务们用强暴的手段将李宁玉带走，目的就是制造恐惧危机感。其实武田已经锁定老鬼就在吴志国与顾小梦之中，只是不确定具体是谁。至于为什么这么说，当李宁玉被押走后，回房间去，别说话，回去。既然没有为难他，就足以说明一切。而接下来智慧的武田所做的只是耐心等待，这叫心有成竹。结果2人在房间内果真中计，同样应用了相互树敌的方式传递沟通，并且使用的是鱼死网破。看过原片的朋友都知道是一连串的摩斯密码，目的就是保证2人中能有1人逃离。至于为什么具体怎么做的，我们最后再说。所以顾小梦顺利的按照计划嫁祸给了吴志国，并且特别强调是哭泣的表情，反映当女性受辱后的真实心情。谎称吃饭时，吴大队长掏烟，掉了一根在地上，我觉得不对劲，所以就踩住了。结果当武田看着眼前的证据，其实他的内心并不太相信这是真的。后面的剧情有说明，而接下来必然是吴志国受到严刑逼供。这段剧情虽然画面相当残酷，特务们不仅用鞭打的方式，还使用电击磨灭他的意志，不过全部都是为了烘托一种坚韧不拔的精神，甚至再次叫来六爷使用银针逼供，把吴志国折磨得不成人形。可自始至终仍然没有说出半句线索。而另一边的顾小梦却准备违抗上级命令，将自己的身体从光明交给黑暗。注意，这道光是导演特意给予的，这是一种蜕变的过程，也是细节，以及这一连串的镜头都是突出顾小梦的警觉。可当顾小梦在洗手间内与李明玉坦白了一切后，还故意想让他举报自己，其实这都是顾小梦的计划，并且周迅把这种无助的小声哭泣演绎得更加令人感到真实。当人准备接受折磨并且失去生命时，潜意识的求生欲会被释放出来，可又被大脑中强大的信念压制后，这种无助与无奈的内心，再加上身不由己的状态，最终恳求李明玉在关键时刻忍痛告发自己，并拿出那包虚假的嫁祸证据，在吴志国接受折磨生命垂危之际捡回一条命。同时吴队长也成功在送往医院急救时用毅力唱出变调空城计，成功被战友接受到信号，顺利将错误情报传达出去。而接下来受尽折磨酷刑的便是顾小梦，甚至使用上惨绝人寰的绳刑，随着每一声撕心裂肺的惨叫以及画面的每一帧，这都是一种坚韧的精神。所以小编认为这并不是恐怖片，而是反映当时那个年代无数爱国者内心中不屈不挠的信仰以及奉献自己生命的价值。而这里当武田再次审讯顾小梦时，注意不仅为他包扎好伤口，还把脸部的血迹处理掉，甚至还给他穿上旗袍。这一切都说明武田是个善于攻心的人物形象，并利用他的家人威胁他说出上级接头人老枪。其实顾小梦也有对策，
正悄悄拿出绣花针，想把手铐打开，准备与他同归于尽。而等武田靠近后，下一秒便用身体奋力扑向他，硬生生的将他的耳朵咬掉，利用惨痛声引来门外的手。注意，这里武田奇怪的喊着不要开枪，所以猜透一切的是武田，而顾小梦只是将计就计，更胜一筹。如今5名重要军职在位人员，3个被折磨致死。猛将吴队长半死不活，他们也没法跟挂尾中将交代。武田与汪司令都难逃军阀处置，显然找个替罪羊是必要的。而王天香将成为最好的人选。随着汪司令一句命令下达，趁王天香转身准备离开时，举枪准备向他射击，却被镜子反射无意间照出，然后被他灵巧躲避。在生死存亡时反抗或许是本能反应，于是2人便厮打在一起。可武田也同样需要替罪羊，并捡起地上的枪果断击杀王天香。这就是利益，真实并非是眼睛看到的一切。随后2人以为老鬼顾小梦并没有将消息传出去，只需继续在百草堂设下埋伏，并成功抓捕叛徒，定能将功赎罪。可2人足足等了一夜，只有漫天的白雪，连个脚印都没有，最终以失败告终。注意这个点头，典型垂头丧气。3个月后，武田接受军阀处置，被押回国接受审判。可在人群中，一名身穿雨衣神秘人出现，并坐在武田身边。此人正是前来索命的吴志国。我来送你上路。这一刀就是祭奠顾小梦的灵魂，可能对于武田的内心来看也算值了。至少脑袋接触地面那一刻，内心可以确定老枪究竟是谁，勉强算奖励。最后，在经过数年抗战结束后，李宁玉在纺织厂工作。这天有人找他，此人正是吴志国，目的却是想要回当年顾小梦为他缝补的旗袍。原来当年他们虽然都是抗战组织成员，可相互之间并不了解对方身份，只因当晚吴志国无意间唱出的那首空城计，2人才明白对方是战友。他们相互争吵，表面看与对方树敌，其实是在秘密沟通，目的只有一个。如果2个人同时被捕，为了确保不被一网打尽，就必须站在对立面，起码保1个人出去。可当年原本吴队长确实准备为组织献身，那根带有摩斯密码的香烟也是他给的。同时，顾小梦不仅想掩护吴队长离开，并且还把撤退消息缝在自己的衣服上，因为他明白只有尸体才能走出这里，而且还把想对姐姐说的话留在旗袍里。接下来才是全片最为感动的话语，小编真的一针都不舍得剪，希望可以令大家感同身受。我不怕死，怕的是爱我者不知我为何而死。我身在炼狱，留下这份记录，是希望家人和玉姐原谅我此刻的决定。但我坚信，你们终会明白我的心情。我亲爱的人，我对你们如此无情，只因民族已到存亡之际，我辈只能奋不顾身，挽救于万一。我的肉体即将陨灭，灵魂却将与你们同在。敌人不会了解，老鬼、老枪不是个人，而是一种精神，一种信仰。而周迅这个包含微笑的眼神，才是最令人心碎的触动。他做到了生命的价值在于奉献价值，值得我们深刻反思。同时，真诚感谢大家的陪伴与等待。如果您喜欢，我们下一个故事再见。